拜登政府呢，实际上是从大部分是延续的这个川普政府的政策，所以说的话呢，就是中美的这个正常关系的发展呢，受到了一定的限制。所以说这个时候，如果说是中国能够打开另一扇门和中欧关系能够更靠近的话，那么就会达到了这个联欧制美的这个作用。对，从这个角度上我是同意的。但是的话，现在看来的话，这个是比较困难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拜登的政府的这个跟川普政府的一个很大的区别，就是说什么呢？他要联合就是同盟，就是他的朋友，就是来能够共同的话抵制中国。